由羽柔冲鼻腔治咳嗽，医师实证强健呼吸道方法。分享我的心路历程真的很可怜。我从小我就是要用那个蒸喉器，就是会有水蒸气那种，每天就是在家里一直蒸喉咙，然后还要含在嘴巴里面蒸，就让那个蒸汽直接对嘴巴。然后小时候你们刚刚讲那个喷剂有没有？因为我真的是咳到气喘，就是我真的气管不好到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家有超级多大罐的食盐水，然后医生会叫我妈妈去买针筒，然后针筒当然没有那个针的头啦，就是只有那个针筒而已，还要吸那个食盐水，然后从我鼻子灌进去，就整个把。对，就洗我的鼻腔。就是我从小每天都在做这件事情，好痛苦哦。就是我已经习惯到，我还之后自己可以拿一个针筒起来这样这样2管，然后把东西吐出来。就我已经习惯到这种程度了，就是因为我以前太常。我的专长是这边，就是已经习惯到这样子。然后那个时候除了喷剂也没有用，因为我就是会喘嘛。然后你晚上真的没有办法，像长大之后，其实到我运动之前都还是这样，就到我接触运动之前都还是这样。所以你可能就是要除了喷剂之外，你可能还要吃药。然后像我老公可能也会想办法，比如说买成药或干嘛，就是治我的咳嗽。我觉得蛮妙的，就是说运动这个东西是为什么会改善这么多啊？运动治百病是真的。其实说实在，我本身小时候我气管也不好，我去当兵当了1年10个月的兵之后，每天操。操完之后，我发觉我身体就真的变得很好。从此之后，我开始退伍之后，我就开始那个跑半马。所以我发现说，其实运动这个东西，尤其对呼吸道，基本上其实运动是有它的帮助。真的。而且特别强调说，为什么你对冷空气会过敏？因为你的身体就不习惯那个冷空气嘛。当你开始跑步跑久之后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那个冷空气对你来说真的没什么，就没什么啦，就习惯啦。因为以前像到这种要变天啊，对，绝对逃不了感冒的。对。但是我现在真的运动开始，真的好多年都身体都很好。你要想上一次用健保卡什么时候，你想不到哎。我上次用健保卡的时候是几天前。很常来开门的，因为以前是你只要一变天，你就会需要去看医生。然后当你开始正常运动的时候，你会想说，我上一次看医生是什么时候？好像2、3年嘞。对，真的，这是真的。所以其实算了，跟他们讲都没有用。健身房就再也没有牛弹琴。我可以补充一个，就是因为我的那个做了很多的检查嘛，那我的医生他看到我的肺，假设肺是这样，他说有一部分已经被压扁了，就是因为被压扁之后，你的症状一直都没有痊愈，所以他就一直是处于这样的状态。所以你要好的话，你得靠运动，用有氧把它再撑回去。克雷斯咳嗽产生，疫情爆发被医师盯上。我的咳嗽呢很经典，就是我想可能现场没有人抵过我的时间，我大概有咳了4年这么久。哇塞，你肺还在吗？对，小孩国中都毕业了，很可怕。然后如果用程度来分的话，刚刚有分白天咳跟晚上咳嘛。如果白天咳我是6分的话，我晚上咳大概有9分。晚上比较咳，晚上比较咳，就是你一躺平的时候，它那个冷空气因为跟你的呼吸好像是平行，所以它就会灌进去嘛。那我印象很深刻的是，我生了老2要生老3的时候，就大概是已经咳2年了。那我也是因为生老2。感冒一直没有好，所以一直在咳。好，然后生老3的时候呢，大家都知道产前都会准备什么产包啊什么的。我不是，我就是准备枇杷膏，然后雪擦果，然后什么什么喉糖，因为我很害怕生产完在恢复室还有在在那个产房上面的时候，那个冷气你吸进去，然后你一直咳，你知道有多痛吗？就是你那个伤口它，那个很可怕，对。然后我的麻醉一醒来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我会不会咳嗽，因为太痛了。然后整个过程就是这样咳到我们家小朋友，老3已经现在3岁，我是前半年才好的。你是说突然就好了吗？前半年，孩子长大就好了。巨精前半年才好，巨精前半年，夸张哎。对，然后好险我好了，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，你咳嗽很不方便嘛。对。然后我那天来录影的时候，对面还有一位小儿科医师，然后我跟妈妈们在聊天，那有的妈妈还怀孕要生产，然后大家家里都有幼儿，我就咳到一个不行，我就很不好意思。然后那小儿科医师看着我就一直这样。生意上门了，来，健保卡拿出来啊！超尴尬的。